下雪了，下的也不大。今儿个老冷了，扫扫雪。非得整，大猫搁那干啥呢？下雪不敢走道，猫雪堆里了。捞烫面饼，烙饼了。油炸饼，我妈能吃三个饼。揭锅了，我妈炖的鱼，晾一晾。开饭了，老铁们，我妈烙的大饼，炖的鱼，好几个菜，今天丰盛。